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講解點樣為 Lenovo 80E5更換外殼。首先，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塑膠撬棒和新嘅外殼。確保你有一個乾淨嘅工作區，咁樣可以避免零件遺失。第一步，關閉電腦並拔掉所有連接嘅線，包括電源和 USB 裝置。接住，翻轉電腦，尋找底部嘅螺絲，用螺絲刀小心拆卸所有螺絲，記住要按順序放好，方便之後重新安裝。當所有螺絲拆除後，輕輕用塑膠撬棒撬開外殼，注意唔好用力過猛，以免損壞內部元件。第二步，當外殼拆開後，檢查內部組件。如果發現任何損壞或灰塵，建議清潔一下，用壓縮空氣輕輕吹走灰塵，保持內部乾淨。第三步，將新外殼對準原本外殼的位置，確保所有卡扣都能夠正確對位。當確認無誤後，輕輕按壓，直到聽到卡扣咔嗒聲，表示外殼已經牢固安裝好。最後，記得重新安裝之前拆卸嘅螺絲，並檢查所有連接是否穩固。完成後，將電腦翻轉回來，連接電源，開機檢查一切運行正常。如果你對更換外殼或其他維修有疑問，可以考慮使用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哋仲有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，亦會在維修之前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。如果你唔想自己動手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專業技術人員，幫你解決問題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